英美疫苗接种一切顺利，是否意味着黄金价格在未来将会进一步下跌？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 Go Markets 每日财经快讯的热门话题部分。今天是5月4号，星期二，我是 Mike。 我们都知道呢，在去年疫情最严重的时候呢，这个北美的美国和欧洲方面的英国是在发达国家中遭受疫情影响最严重的两个国家。当时呢，英国是经历了三轮的全国性的封锁，依然是没有控制住疫苗，依然没有控制住疫情。另外呢，每日当时的确诊人数以及呢死亡人数分别是欧洲的第一。美国那边也是一样，在印度这次爆发疫情之前呢，美国一直以来排在全世界这个得病人数和死亡人数第一。但是呢，随着两国从2月开始分别推进牛津疫苗和辉瑞蒙德纳疫苗，这两个国家目前的这个疫苗的接种率分别已经达到了或者是接近于达到 50% 以上。特别是针对60岁以上人群，英国和美国的这个接种率呢分别已经达到了 60% 以上。那我们知道呢，通常一个国家的国民它的全民接种率达到 70% 以上，就可以说这个国家基本实现了全民接种。所以说英国和美国按照目前的速度，很有可能将会在未来一两个月之内实现在发达国家中率先完成全民接种计划。那么根据现在的计划呢，美国预计在7月4号，也就是美国独立日当地的国庆节，在国庆节的时候呢，全面放开现在有的这个限制令和封锁令，包括呢可以不戴口罩以及参加室内和室外的各项活动等等。英国也将于在本周正式去除之前的说到的美人和人之间的一米社交限制令，也就意味着呢，英国和美国他们将会很快正式恢复到疫情之前的社会和经济活动中。那么一样，一旦是恢复到疫情之前，那么相应的他们的经济需求、消费习惯、消费能力以及呢对资源的需求都将进一步上升。换句话说，从小的百货公司商店的营业额，到加油站的汽油消耗量，到大的航空业、运输业、交通业等等各个产业，都将随着经济活动的活跃而不断恢复。也就是说呢，英美之间，英国和美国，未来特别是在今年，预计在之后的大半年时间里面，很快都将会一一恢复到疫情之前的这个情况中。那么对于我们投资者来说呢，就像我刚才说到的，它不仅仅上涨意味着某一些消费板块和某一些基建板块的恢复，更多将意味着他们对资源的需求。就像我们在上周说到的，澳大利亚作为铁矿石的出口国，毫无疑问要搞基建就需要钢材，要钢材就要铁矿石。那么还有一项最简单的就是呢，越来越多的汽车现在恢复到在路上跑，那么对于汽油和柴油的需求也将推动石油价格的上涨。所以说英美在发达国家中率先实现了这个疫情的好转和恢复呢，是对于世界经济来说将会起到一个非常大的贡献。那么大家可能会担心，那么按你这么说，疫情啊恢复了，或者说经济好转了，那股市可能进一步上涨，那么是不是之前作为避险货币的黄金价格在未来半年之内还会进一步下跌？我们知道呢，黄金一直以来是作为一个避险性商品，在疫情之前基本上股市涨它就跌，股市跌它就涨。但是我们知道呢，去年的疫情让很多事情呢是发生了改变，其中就包括了黄金。黄金价格呢，应该说在疫情的时候呢是随着股市一样，在三月底的时候呢跌到了1500以下，但是呢又随着各项的刺激政策最多上涨至2000附近。虽然目前的价格只有1800，但是很应该说呢，即使是股市上涨了很多，但是它并没有要下跌的意思。这背后的原因是什么原因呢？其实也是很简单，首先它目前的避险功能已经不再那么强烈，更重要的是衡量黄金的是什么？是美元。美元在过去的一年时间里面，由于为了恢复经济实施了大量的超发，其实不仅仅是美元，就算是英镑、欧元、人民币，各个国家澳元都是一样，为了帮助经济恢复，各国的央行和政府严重超发了大量的纸币和货币，这就使得这些货币呢，看似他们的汇率还是差不多，但是他们的实际购买力已经大幅下降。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看到房价在上涨，车价也在上涨，就算是牛奶、西红柿、面包的价格也在上涨，只有工资不变。
所以说黄金价格是用美元衡量的，美元的实际购买力随着它大量的货币增发也在下降，特别是加速下降，这就使得黄金价格从长期来看啊，它的用美元来衡量的这个数字将会逐步慢慢的上涨。这就好比是呢，你在任何国家里面买一个靠近市中心带有土地的房地产，这个房价即使是短期半年一年有所回落，但长期来看它必定会随着这个国家货币的实际购买力下降而不断增值。换句话说，假如啊一美元也好一澳元也好，在三五十年前可能可以买很多东西，现在一块钱几乎是毫无作用。同样呢，在二十年三十年之前，一套房可能是十万二十万，但是现在就要一百万甚至于两百万，就是这个道理。就是因为货币在不断增发，货币在不断超发，因此用这些货币来衡量的物品的价格就会不断上涨。所以黄金价格从长期来看，它是必定会随着美元实际价值的下降而不断上涨，在这一点上大家可以放心去。另外呢，从短期来看，黄金价格目前即使很快要再次突破1800的关键价格区间，一旦它再次走上1800以上，将会潜在的有更大的上涨空间。好了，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股票外汇想买就买，石油黄金一网打尽，不懂英文不是问题。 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